柑仔色的日头，作者杜信良。柑仔色的日头啊，甲阮讲伊会流恋。在流恋今仔日，讲你要用最后的气力，伫对落大海进前，烧出你互阮难忘的一面。柑仔色的日头啊，甲阮讲伊要落山，拍远的田园，水牛早就无得看。迄个不时喙甲一支粉的阿福伯，已经转去土州，在陪心爱的老伴。田园内杂草四过炭，就顾在伊啦。柑仔色的日头啊，是毋是甲昨日同款，互阮遐尼啊思念，互阮心乱，互阮毋甘放？